天气吧，躺下，盖上被子。哎呦我的妈！别睁眼啊！哎呦我的妈！滚！为什么别人在那看漫画，我却在学画画？哎呦我的妈！媳妇儿，你看你生这个小渣男，薅头发，抠眼，不让玩游戏，我不带了。这不是钱不钱的问题。其实吧，你别笑，也不难带。哎呦我的妈！渣男也飞，走。你赶紧锻炼锻炼吧，你都胖了20多斤了。这办事儿事儿吗？啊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爸，你还要吃啊？叮叮叮，等着啊，别动啊，别动啊！哎呦我的妈！
拿张纸啊！对，叮叮叮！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？没爸爸吃一口。没爸爸吃一口。Thank you.